来继续来看台中市，昨今仔日甲明仔载3天发放到物吊券，民众摕100块冲啊换200块的券。今仔日是第2天来发放。 拄到夏至，台中的体感温度是将近40度，徛伫日头下3分钟，到流汗流靠规身躯的冻干咯。讲今仔日是真翕热的一天，也毋过也是无法度来阻挡着民众抢完物吊券的心。讲这个7000张，才1点钟就发了咯。 排队队伍等到看袂到尾流。台中市府发布吊券100换200，拄着热气，日头真正是严格会降价。热雨伞地不破会开线，体感的温度比花40度，还蛮热的。对啊。他没有拿个雨伞，或者是没有太重了。他没有拿个雨伞吗？没有，没有带扇子、手帕，还有水。 一日日头卡排队3分钟就寒霜插滴，有人真无简单排到位，摕过百面领不吊罐，结果真无顺利。你换一个人先换。啊，搁去换到内面，当时来伊搁讲无啊。摕过百1000的都未当换，干来当摕100换1张，因为换礼券无咧走南山，民众是气家，无想要定排队，好什么民众赶紧领100，甲因斗3工。不好意思。下次到底有偌多？行政气象署长地面顶就破文警示，指外线开过量，或者是达到危险级。台湾天顶主要是高温，也可以热一天。就算热到强要减怕，7000张的物吊券1点钟就发完。换到这张礼券，民众赶紧去市役甲开互他。来，有条件来换恁五啦，换山啊啦。 一张礼券换1箱水果，较高级的酸杏加贴50块就好。无怪欧巴桑妈妈多爽，伫要着刷，嘛要规家伙仔拢出来领物吊券。Hello， 我是陈雅玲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